我本身是一个电子业的业务，经常碰到欧美人士还有日本人，但是我在一次 interview 的时候，因为我的英文的词汇量不够多，表达的也差强人意，所以后来就错失了这个工作机会。后来遇到 Coco 这个教材，它是我真的想要的教材，是因为它不受空间、时间、地点的限制，我可以随时随地的在我有空档的时间去学习。Coco 的图像记忆法其实真的是让人家念过就很难忘记的。我印象最深刻的就是 CISO， 玩跷跷板要洗手， CISO 就是跷跷板。学习 Coco 这几个月来，发现我的英文单字跟英文的字会变多了。找了这么多的英文教材， Coco 龙真的让我找对的方式，不用花很多时间就可以得到很好的学习效果。谢谢 Coco 龙让我重新爱上英文哦。以上影片由 Coco 龙右脑图像学英文提供。